虽然电视剧《我的前半生》呢已经结束一段时间了，但是剧中的这个陈俊生的依旧是很有热度，而扮演者雷佳音呢一直备受关注。对于如今的他来说，能登上演艺事业的顶峰，全是因为以前的积累。我怂，我多怂啊！我是怕失去那个，怕失去这个，怕得罪那个，怕得罪这个，我怂吗？凭借在电视剧《我的前半生》中陈俊生一角，雷佳音一炮而红。可想而知，紧接着的就是被安排的满满的通告加上采访。我其实不想曝光成那样，但是呢，大家伙这些天看的全是铺天盖地我的采访，这些铺天盖地的采访是我两天完成的，我一天就做七八家采访。不过说起来，雷佳音能够拥有现在的成绩，也许在观众心里会觉得很偶然，但在他大学老师的心中，这是必然会发生的。从他的长相，他的气质来讲，他是两头都可以，他既可以演那个正面人物好人，他也可以演坏人，他身上有那种痞劲儿。虽然凭借一正一邪的气质顺利进入上海戏剧学院表演系，不过在校期间，雷佳音可以说是把自己的邪气发挥到了极致。我负责给老师摆桌子椅子，然后老师第二天得坐着看那个同学们表演呢，然后我这桌子摆歪了，然后老师们一坐以后发现坐的不是中间，然后老师说：“雷佳音，这怎么给我怎么坐边上了？你摆正一点啊！”然后我就说：“哎呀，你行不行啊？你们自己搬凳子，你们挪一挪不就完了吗？非得让我摆桌子。”然后老师们就乐，就经常没事跟老师开玩笑啊，就扯闲篇。在校期间，雷佳音无时无刻不在透露着自己的搞笑天分，也因此交到了不少好友。而他也凭借着实力和真性情，收到了无数的片约。他长了一张可人疼的脸，他那个脸其实是一个影视脸。他在我们小的时候，他挣钱就挣很多，他老有电视剧拍，甚至在毕业不久就接到了宁浩导演的电影《黄金大劫案》，而这部电影也让雷佳音在2012年中国长春电影节获得了最佳男主角奖。姓名？小东北，日文名小东北子，籍贯太原府，年龄28，无业。门清啊，老人了，都第五回了。然而电影的好口碑并没有转化为雷佳音的高人气。谁也没想到，此前一直顺风顺水的雷佳音并没有借此攀上演艺高峰。在之后几年里，虽然陆续主演了《断奶》《我爱男保姆》等电视剧，却并没有成为大家关注的焦点。这位是上次来给你开家长会的你们家男保姆吧？陆老师，他可以一块去吗？不可以。到了2017年，一部《我的前半生》终于让一向低调的雷佳音登上了事业最高峰，而这一切都是因为几年前的不断积累、不断努力而促成的。